今天来看一下这个皇冠的异响。看吧，今天来解决一下这个小问题，看到没有？皇冠横车。从这个异响上，我们来分析啊，主要是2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呢，就是那个 VVT 轮坏了；第二个方面就是 VVT 轮上来的机油压力不够。如果是机油压力不够的话，它又有以下的几种可能：第一个就是机油泵的压力不够；第二个就是油道或者滤网堵塞了；第三个就是瓦盖或者突轮轴泄压；第四个就是那个 VVT 轮的控制阀打开不完全，导致那个机油上不完。那现在我们来拆开检查看是什么问题。忙了一天，又准备吃饭了。今晚还要加点小班，不然车出不完。关注我，明天带你看一下皇冠到底是什么问题。